看这儿有个办喜事儿的，看咱今天能不能再去蹭顿饭。走。哎，您好，叔。哎，你好。那是您家今天有喜啊？是啊。啊，那恭喜叔，恭喜叔！您是新郎？啊，不是，我儿子结婚。哦，您儿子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那恭喜您啊，叔。啊，那你是？啊，我是在附近钓鱼的。啊。然后看您家今天有喜事，能不能沾沾喜，在这儿蹭顿饭呀？啊，那可以，当然的时刻嘛。真的？那太谢谢叔叔了。没有。那您喜欢吃鱼吗？啊，我都喜欢吃鱼。喜欢吃鱼，我们可以去附近钓鱼，等一会儿可以给您钓点鱼过来。啊，那可以啊。可以啊。那您喜欢吃什么鱼啊？啊，吃那个草鱼啊，大头鱼啊，都行。那我就看着钓，我能钓到什么，我给您带什么。啊，可以。那几点开饭，叔？啊，一般都是5点半至6点钟开饭。哦，5点半。那行，那我先去钓鱼，一会儿我再过来。好。再次恭喜叔叔。好，那我走了。谢谢。没想到广东的朋友都这么的热情，一会儿咱得钓条大鱼来给叔叔添点喜气。走，这个钓场人还挺多。今天我的目标是要钓一条大鲢鳙送给那对新人，祝他们好运连连，喜结连理。不多说了，咱们赶紧钓。就在这儿吧，用根复原百川的521上拖大饵料，看到没？对面中鱼了，看，咱们也得赶紧钓呀！来，先抛频率，把鱼聚过来，走你！哇！终于，这么大劲儿吗？我控住它，是不是鲢鳙我也不知道哎。看看是不是我们的目标鱼。我天哪，这连头都没出来。来，哇，还没出水面，杆子都弯成这样了。拽不上来啊！他怎么这么大劲儿？我去！别往远处走啊，回来！别往前面跑了，兄弟，回来！哇！哦，我看到了，来给他带回来，多呛几口就没劲儿了吧？看是不是正口啊？看，大哥别超跑了啊！正口啊，别超跑了啊，哥，慢点。哦，漂亮！哇，好大呀，这一条正口。来，这条可以吧？这条咱们去给那新郎新娘送过去，应该会很满意啊。来看一下它，来，哇，这条花鲢可以吧，兄弟们？来，咱先入户，一会儿咱们就送过去。来，走，入户。哇，终于，看，哇，抬不起来。哎呀，人下水了！哎，人打窝了。看热闹不嫌事儿大，一会儿看看到底有多大。哇，这么大，难怪差点下水，还是青鱼过瘾哎。这一条顶我这3条的，看这大哥这造型，直接飞走了。他总是没有习惯的，不敢让我心大回答。你说你对自己太想来了，哇！哎，又一条。来，大哥，准备帮我抄它，大哥。哇！哦吼，上岸了！哦吼，上岸了！哇，看看这皮毛怎么样？摘个钩子，666。来，我给他带走了啊！来，看行不行，兄弟们？又一尾，走，入户，
哎呀，时间也不早了，我这肚子都饿了。咱们钓了这么多大鲢鱼，回给老板一部分，拿一条去送给新郎新娘。走，蹭饭去了。叔叔，我回来了。怎么说了？你来了？给您带了一条大鲢鱼，你看一下。大鲢鱼啊，可以吧？可以啊。祝您好运连连，财运连连，喜结连理，各种连连。好，叔叔，哎，可以吧？大不大？这个可以。一会儿你可以给他，就先放这里吗？啊，这是大鲢鳙。拿出来。对，倒出来。我们今天刚钓到的，找一个盆吧，放那盆子里。没事。对，好运连连。哇，好大鲢！对，哎，叔叔，那啥还没开饭呢。哦，行，没事。那我先参观参观。好。那啥，新娘也还没过来，再等一会儿。还没有。没事。叔叔，那您忙您的。我自己参观参观。好。哎，对了，叔叔，给您这个。谢谢。没，沾喜气，叔叔。行，那我去参观参观。好。哎呀，真不错啊，新房哎，3层的，真不错哎。这就是新郎跟新娘，简直是郎才女貌呀！合个影。我们就在这儿等着，一会儿接媳妇喽！哇，新郎新娘来了，恭喜！新郎新娘进去了，咱也上楼看看他们干嘛去了。走，上2楼。哇，你看这么多人都已经围满了，参观一下广东的婚礼啊！干嘛呢？这么多人，这是什么呀？嗨。哎，您就是新郎吧？对。哎，看您这一表人才，果然是人逢喜事精神爽。对，恭喜啊！那个啥，百年好合。那个伴郎呢？伴郎在那边啊，在那儿呢。好，谢谢啊。你今年多大？21，这么巧，我22。哎，还没吃饭呢吧？那一会儿咱一起吃个饭。下去吃吧。那你吃饭的时候叫着我。好，可以。好，真的啊。这咋下来就找不到人了呢？咋都坐满了呢？上齐了吗？这菜？上齐了。对。哦，这有鱼有肉，真不错。有肉。咱也找个地方坐吧。阿姨，这有人吗？叔叔？那我坐这儿了。啊，好。没人是吧？行。准备冷席了。哎，这没上菜，这先吃点零食对吧？来块喜糖吃啊！先吃块糖。真甜。那再等会儿。柚子来熟了。这也可以打包。哎，这行，还能带着。行，带走。嫁了这边好吧？这边好。就嫁了这边吧。嫁来这边是吧？给我介绍。可以，我请过来。哎，真。哎呦我的妈！这阿姨这吃饭局一会儿给我整成相亲局了。这收不住场了咋整？终于白切鸡，叔叔吃。哇，又一个，不用，阿姨您先吃。来，谢谢叔叔阿姨，谢谢帅哥美女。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来。真香。好。多吃一点，叔叔别客气，多吃点，阿姨多吃点啊。来。来一个。能坐到这个桌子上吃饭就是缘分，自己人都是自己人，一家人。真好，有鱼又有肉，还有海鲜，这菜真硬。阿姨，这是什么菜？群英荟萃，这是肘子吧？谢谢。好喝，有点噎得慌。
你们先慢慢吃，阿姨，慢慢吃，我吃饱了慢慢吃啊，多吃一点啊，阿姨。今天这个酒席蹭的也太值了，都给我吃撑了。下次再有这好事儿，我还来，记得叫我啊。这有一个办喜事儿的，看今天我能不能蹭那个饭。大哥您好，您家今天有喜啊？是的，是的。恭喜发财啊，哥！谢谢，感谢姐。那个我能今天在这里吃顿饭吗？哦，哪里的？我们是在附近钓鱼的，然后我看这附近没什么饭店，就能不能在您家蹭顿饭？哦，几个人啊？就我们2个人。2个人是吧？啊。几的啊？那太好了，哥。那个晚上几点？晚上5点好了。晚上5点开饭。好的，那您吃鱼吗？我们正好去钓鱼，一会儿给您带一些鱼来。好的。您喜欢吃什么鱼？鱼类我都喜欢。都可以。你也有鱼吗？再次恭喜一下，大哥。好了。那我们先钓鱼去。好，谢谢您啊。成功。第一次去蹭酒席，没想到大哥这么痛快的就答应了。一会儿咱们得多钓一些，我也好期待浙江的流水席都有哪些好吃的。就在这儿钓吧，这里鱼种很多，开袋广捕性比较强的饵料。今天我们调根富源百川的517，大鱼小鱼都可以钓。1.0拉0.6的线组，上2个粗饵，把鱼诱过来，每口就抬竿，先打频率。走你。炊饼坐下。哎呀，这小顿口，哎呀，哇，白色的大鲫鱼一条，你还会水上漂吗？哇塞，这得有半斤吧？这个鲫鱼，看。全身是白色的，这是什么品种的鲫鱼？你们有知道的吗？猪头，走你。点了一下，哎，有动作。来了，兄弟，这小顿口漂亮。哎，明显大一点了。看到没？这就是钓鱼的乐趣，越钓越大。来看看你是什么鱼，过来吧你！哇，又一个品种，乳超王，哇，这条更大了。看这个有没有人知道的？它叫鲫鲤，鲫鱼跟鲤鱼的宝宝。这条明显大一点，对不对？还是一样，入头，做炊饼，入头，上2坨大饵料，我们这要大个体的，走你。来了，兄弟，这小顿口又是你，鲫鱼闹窝了。来，看，又一条大鲫鱼，掉鲫鱼窝了，进去吧你。来了，这小顿口。这一般人谁能看得到？半目的口，哎呀，搭桥了，原来是。来，过来吧你。看，又一条大鲫鱼，摘个钩子，看，可以吧？入头。来了，小顿口，哇！这么重的吗？哇，大鲤鱼！哇塞，这大嘴唇子比我的嘴还要红，看到了吗？超泥！哎，坏了，没抓到。再来一个回合，可不能弄跑了呀！超泥！哎呀，天哪，终于超到了！来看一看。哇，看它这大的厚嘴唇子，一看就是原塘的鱼。戒指，戒指掉口里了！哎呀，气死我了！都怪你个臭狗！这可咋整？天哪，看这条鱼好不好看？红红的嘴巴，红红的尾巴。这条鱼我们祝大哥年年有余，一定要给他送过去。
来入头。这小顿口漂亮，又一条，快到往里来，抄到了。看这条黑色的大鲤鱼，这条我们就祝大哥财源滚滚吧。入头。来了，这小顿口漂亮，来，上来上来，抄到了，一个抄网都装不下。这条大鲤鱼就祝大哥三阳开泰吧！哈哈。来了，兄弟，又一条，飞呀！入头。种鱼，慢慢溜它，可不能跑了。呀，好肥呀！漂亮，抄到了。趁他不注意，要快准狠。等等等，野生大鲤鱼，装桶里可不能让它跑了。哎呀，钓了半天都是这些黑黑的鲫鱼还有鲤鱼。听说老板那边还有一个锦鲤池，我们去问问能不能让我钓2条，给大哥助助兴。走。老板说这个位置有红色的大鲤鱼，看我今天能不能钓2条，拿给大哥去助助兴。哇，这大鲤鱼够个吧？但我今天不要它，我就想钓一个红色的，给它放了吧。种鱼，又是一个大鲤鱼，不要，放生。种鱼，哇，红色的，漂亮！哇塞，我终于钓到红色的鲤鱼了，耶！好事成双，我们再来1条，来 C 给它放腹里去。到点了，别钓了。老板这么快就到点了？你也不看几点钟了？你跟我说这里面全是红鲤鱼，我钓了这么多黑色的，就1条红的，我这也不够啊。那没办法，那我那还有1条。啊，你还有1条？对啊。哎，那我能用那黑色的给你换1条吗？那不行是。为啥？那价钱不一样吗？红鲤鱼贵啊。哎呀，我就缺1条，那你说我怎么样你才能把那条？你钓了这么多，用你那些鱼换吗？所有的鱼换1条吗？换你1条红的。对。换不换嘛？不换我走了。哎，那你先让我看看鱼行吗？行。行，走。这里有红鲤鱼。对呀，我养了好多天了。这么黑的水里能有鱼？哇，还真有！哇，这么胖！这叫活鲤。这是什么鲤？活鲤。活鲤。对。这寓意是不是特别好？对。那成交，老板，我就要它了。走，放咱桶里去。大哥，我们回来了，行不行？怎么厉害呢？那叫什么？锦鲤降临，祝您福禄双全，然后锦鲤跃龙门，还有祝您福星高照。感谢祝您那个啥乔迁之喜。好，谢谢。我来。啊，好。开饭了吗，哥？开了。哇塞，这么多人！这有2个鲫鱼，还有2个鲤鱼，这个就是祝您大吉大利。终于等到了3天，干饭人干饭时间，第一个冲向饭店。走，上菜喽！放哪？你告诉我就行。好，来坐，来，吃吧，别客气。好，来，叔叔，没事，喝点酒。来点，叔叔，倒点。我不要了，我要自己喝。喝饮料，你喝吗，阿姨？哎，你也可以喝酒。一看你酒量应该就不错。好了，美女姐姐喝酒吗？那就多吃点啊，叔叔，别客气啊。来，叔叔，敬大家一口，祝大家来，叔叔，来，喝口，来，身体健康，阿姨。没事。
来，我敬您一个。第一个冲向饭店。对呀。我你这个那个他那个结婚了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。那个我吃饱了，叔叔阿姨们，那你们慢慢吃啊，我吃饱了啊，慢慢吃啊，你们，我走了啊，拜拜，下次见啊。好吃，我吃饱了，我都吃撑了，慢慢吃啊，叔叔，拜拜拜拜，小朋友，拜拜。今天这顿饭吃的简直是太过瘾了，我都吃撑了，回去还得长2斤肉。看那个大哥还在忙着，然后咱们就去不打扰他了。下次有这种好事咱还去。走了，回家。哎，这儿有家办酒席的，我们看今天能不能去蹭顿饭。走。Hello， 帅哥您好。今天您家有喜事吗？我们是在附近钓鱼的，看附近没什么饭店，然后今天就是方便在您家蹭顿饭吗？可以，这么好。今天是您结婚的日子。对。那恭喜哥了，祝您新婚快乐。然后我们一会儿可以去钓几条鱼，您平时喜欢吃什么鱼啊？鲢鳙啊，可以，我们正好去附近有鲢鳙、罗非什么的，看我能钓什么鱼，然后给您送过来。啊，那没事，那一般几点开饭？5点左右吧。下午5点。行，那好的哥，那我们一会儿下午再过来。好，谢谢，再次祝您新婚快乐。好的哥。走，成功！真没想到广东朋友这么热情，让我们所有人都过去吃。今天咱们得多钓一些大鱼，然后送给这对新人。我也想看一看新娘子长什么样子，还有广东的流水席都是什么菜系的。抓紧时间钓，咱一会儿去看一看。先开点鲢鳙饵料，搅拌均匀。今天咱用一根富源百川521 7.2的杆子，6拉5的线组。上涂饵料，前期饵料我们要上大一点、松散一点，打频率，先把鱼聚过来，漂亮。这边过来，这儿来，过来。摸摸狗头，上鱼不愁，今天肯定能上大鱼，对不对？溜了。干啥去？哎，中鱼漂亮！过来，看是不是我们想要的大鲢鳙？哇！回来！哇，这个水库的鱼特别好吃，因为它的水质很好，所以这个鱼的肉也很紧实。咱们一定不能让它跑了。哎，回来！哎，来了，再呛一口。哎，不要跑了嘛，兄弟，给点面子。我还害怕今天钓不到白板呢，不能空手去蹭饭，对不对？幸好来了一条，一定不能让它跑了。哇，漂亮！来，准备帮我抄一下，来，准备抄它，千万不要跑了。抄头啊，抄头，漂亮！看这皮毛，先摘个钩子。哇，这个花鲢皮毛真好，这个炖起来肯定好吃。看，小小的鲢鳙一尾，不成敬意，这个就祝大哥早生贵子吧。哟呼，锅里来鱼了，我们再泡一竿。漂亮。终于，哇，这小顿口哈，哇，完了，哎呀，搂不住了，哎，回来，啥情况？
这是钓到多大的了？我稳住它，控住它！天哪！我别往那儿跑，大哥，大哥，本地的大哥，要炸了，杆子要炸了！哎，别跑了，杆子都要炸了！我天哪！哎呀，这也太疯狂了吧！我去，回来！冬天钓莲藕太过瘾了，兄弟们！别扎这么深，别扎这么深！回来了！哎，别闹！这边，不好意思，这边你咋掉下去了？快走，我的狗！把狗拿上来，快点把它抄上来！哎，快点，给它抄上来！快点抄呀，用抄网抄上来！快点！抄上来！哎，给它抱上来，快点！快点，别抱上来！哎呀，我的，妈呀！你就这么捣乱，早晚你掉水里，这下真掉水里了！哎呀，这个傻狗，这鱼还没上来呢，狗先下去了。哎呀，它比我还着急呢！我去，来，你是。我回来，来，我天哪！哎，看，马上出来了，看是不是鲢鱼？哇，这么大的泡，漂亮！我的妈呀，这么大这条鱼，看这大脑袋，可以把我手直接装进去了。兄弟们，看这条够不够个？最少得有15斤吧！走，入户进去。哎呀，不钓了，时间也不早了，我肚子都饿了。走，收竿，我带大家吃好吃的去。兄弟们，看，气球已经吹起来了。这大喜的日子，咱必须得给大哥整个大红盆、聚宝盆，鸿运当头。走，把鱼装里边。哎，那个大哥呢？那个大哥应该估计在忙了。在忙，走，咱给他送过去。我还有话要对他说呢。在哪里？鱼到了，这么鱼了。哎，大哥，这是我们今天刚钓的，这是两条鲢鱼，祝您好运连连。然后今天是您大喜的日子，祝您幸福美满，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，恩爱到永远。开饭了，哥。OK， 就这么钓。那太行吧，可能都这样。送上了我的饭盘，决心把干饭之魂。3、2、1，抢！好，坐，来，对，关注一下我啊！再叫一个帅哥。啊，对，这就是我。别客气，阿姨，随便坐，别客气，来。没事，阿姨，我照顾他，多吃点啊，一会儿。终于开饭了，兄弟们，那我可不客气了，我真的是饿了。阿姨您吃。牛排。那咱一起喝一个呗。来，那个坐到一桌上就是缘分啊！祝大家好运常在，祝大家以后都喜欢上钓鱼。好，谢谢。猜一猜是什么鱼？我考考你们，这是什么鱼？鲳鱼。啊？鲳鱼，你说什么鱼？海鲳鱼。白鲳。你觉得什么鱼？白鲳鱼。你们说是什么鱼？评论区告诉我这是什么鱼。还没吃完呢。好，预定了是吧？阿姨叫她的姐妹全都关注我。好啊，谢谢阿姨。不客气。
兄弟们，今天这一顿算是吃饱了，你们看这饭菜怎么样？但是啊，这只是前菜，对不对？明天还有正餐，明天我们继续过来。今天我又来了，我们也去沾沾喜气，走。看新郎出来了，今天换了一身衣服，果然气质都不一样了。我真是第一次参加广东的婚礼啊！让我们一起祝福这对新人吧。